Hello， 欣姐你好。你好，金明大哥好。好，欣姐一开始先把你个人文学背景介绍一下。好，我自己是东海大学毕业，然后江师大的研究所，然后我现在目前的职业是在做，也是写作相关的，在桃园自己开了一间补习班。那剩下的时间就是在做我从大学以来就很喜欢的事情，就是持续的写作跟阅读，然后同时目前也在幼师文艺做每月书评的介绍，就是推荐大家一些我觉得很棒的当下当月的著作，然后希望可以让更多人知道这些文学的书籍，然后还有他们很珍贵的地方这样子。哦，所以你从学生时代就一直在创作。对，算是。那其实中间有中断一段蛮长的时间，后来就写在第一本书里面。那是因为家庭的因素，就是人生当中有一些比方说亲子之间的问题需要慢慢处理，所以其实停笔了很久。嗯，然后后来在2018年就得到一个大奖。啊，对，他就是在谈家庭的事情，在谈我跟母亲之间的各种蛮细节的，可是又很深刻的关于爱，或者是说关于母女之间纠缠，在爱之外，对，在爱之外各式各样的情感，对，爱恨纠结了。嗯，2018年那时候的得奖就变成2020年的第一本书，就对了。对，嗯，大部分是家庭内容。是，好，那我们今天聊的是第二本啊，这个2022，然后写的是关于爱情还有比较个人生活的这个部分。那这本书呢分为两个章节，是先把这两个部分稍微讲一下。好，我把这本书分成两个章节，它刚好就是对应题目，题目叫做你是盛放烟火啊，就是对应第一集的在谈的是爱情。第一集的名称就叫做你在烟火盛放，来讲爱情的消逝还有它的美好。然后另外一个部分讲到书名的另外一半叫做而我是星空，主要就是谈生活当中的跟器物啊，或者是跟记忆，或者是跟动物比较相关的各样的事情跟心情这样子。嗯，好，第一章讲了烟火，烟火就是变动的，非常快速的。那星空是百年百万年不变的，所以是不是对应我们的生活，其实有时候很多东西它就是生活日常。嗯，只是你非常细腻的去观察它。好，我们先从第一集开始讲。其实隐约谈到你的爱情故事，对不对？对，里面其实讲了大概3到4段的爱情故事，只是说情节的部分我把它处理的比较模糊，因为我会认为可能在爱情故事之外更重要的是在各个当下，然后各式各样的情节或是两个人的分合之中，那些比较细腻的情感是我很急切想要处理的。因为很多时候是当你可能踏入爱情之中，你才知道说好多的原来，就是原来这是心碎的感觉，或者是原来当你跟不同的人就算有相似的情节，可是每一次对你来说都是新的，或者是说原来我们的词汇其实是这么的不够，就是当我们在描述爱情的时候，其实远远能够讲出来的东西远远不及我们心中所想的各样的感受等等。就是你书里面写一大段，可是在那个当下可能只是一个动作，对，或一个反应这样子。嗯，这是不是男女生的一个差别啊？尤其是念文学的女生，好像是这样。但我有遇过比较细腻的男生，可是他同时其实也揭示了一个部分，就是那种在动作之下两个人其实完全不晓得对方的心思，就是各式各样的感觉，然后不断的变换，可是表面上看起来好像平静没有破烂。好，里面有一段讲到这个10年前的一个往事啊，就是他认为你应该记得他的一些事情，可是时间已经过了10年，你早就忘记了，是这样子吗？就是彼此的嗜好这样子。对，就是他其实在谈的是爱情消磨到最后其实有蛮多不堪的部分，然后他是对双方来讲同时都是很无奈的，就是对彼此是有很多的亏欠，可是其实也带有很多的情绪，然后总是会觉得好像应该要分开，可是又有很多的不舍。然后像另外一位其他作家的好朋友，他们就曾经问过我说，就是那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该分开，或者是你什么时候可以真的狠下心把这段故事给结束。嗯，对，然后在文章里面其实我就谈到有时候也很神奇，就是你的心里面好像还没准备好，可是隐约之间其他都已经慢慢好像已经转向背对这个故事，然后期待故事要继续发生的那个方向，然后好像到了那一刻你就会知道。
好像通常都是到了新的故事展开之后才有办法断得干净，不然有时候因为也许一时的情绪或一时的无聊，一时的这个不舍，可能又纠结在一起。对，那个新的故事有时候可能就包含是你遇到更多新的人，或是有更多比方说一段新的旅行啊，或者是一个新的计划开始着手进行之后，对你的生活有一些新的元素。后来就有阿弥的出现，阿弥里面好几篇都出现了，进行式讲一下阿弥哈。对，就是跟他的故事比较像是我的人生当中很少有的经验，因为我比较喜欢写作，然后也比较习惯找的是兴趣比较相近的人。可是在文章里面提到的是像阿弥，他是一个跟我完全不同的人。嗯，然后有时候会开玩笑说他是几乎不看书的人，可是同时他又却是第一个我的伴侣，就是他真的把我的书给读完，而且是急着把他读完。所以有时候又会觉得这样子一段新的关系好像也让我认识了一些人跟人之间不同的情分，就是哪怕你们是如此的不同，可是愿意在互相的事情上面为对方用心，但是好像又超乎我从前的预期。所以有时候要懂你的话，是不是看你的书反而比较快？因为你也许在语言的表达上并不会那么精准。对，反而是在文字上面它比较可以沉淀，然后可以慢慢的说。对啊，一个生活日常平淡无奇的一个白天，你就可以写出一篇文章，是连那个空中的气味你都能够描述的这么精细。这是你的兴趣啊？是我的兴趣，而且我现在慢慢发现，就是其实在各样的媒体上面好像大家也开始关注到这些比较细腻的情感。比方说像是最近汤唯那部电影，他讲分手的决心，然后他也是在讲两个男女之间的一段故事，然后同样是在一段关系里面，可是彼此爱上对方的时间是不一样，他们就不断的交错，虽然他们是在交往的状态，然后到最后当你恍然大悟的时候故事已经结束。然后又或者是我最近看到一个很棒的计划，就是国外他做了一个线上的悲伤词典，网友来大家一起搜集，就是你觉得悲伤有哪些，你所能够描述的情境，智慧，对对对，然后现在有7000多种悲伤，而且我觉得神奇的是当你看到那些词汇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有共鸣，就是啊对，只是我没有想过把它列举出来，可是那些他所提到的各样感受，像是他说比方说当你 到一个熟悉的地方发现人事已非啊，或者是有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好像跟其他的人没有什么不同，你们在重复的经历相同的情节，那也有一点恍，就是惘然或者是无所适从。然后又或者是他说当你走到一段关系的结束，明明关系已经结束了，可是在你心里面它仍然继续延续，就等等等等，他们就列举了7000多种。可是我们远远知道真实的情况一定超过7000种，可是大家开始关注这些比较细腻的情感，只是我们没有描述出来。好，那第二段讲的是我在星空如常，讲的是生活的部分。是，哎，讲一下里面还讲到各式各样的小东西，鬼灭之刃。你有看？有，那是当初硬科文学杂志的一个很特别的企划，他就请了各个领域的写作者，然后开始来谈这部作品，因为他在那个时候他其实已经变成一个文化现象，就是电影啊还有多数人都了解，对对对，他就跟文化有蛮多的关联。是，在我的写作里面我就在谈一个事情，就是那个《鬼灭之刃》里面他在讲的是人跟鬼的差异，然后他里面有一些很基本的设定，比方说鬼是可以永生不死的，对，所以那些鬼他们就很自傲于他可以永远的不断的进化，可是为什么人不愿意这么做？所以我会觉得这部动画它在讲的是鬼，可是它其实同时也是反过来在思考人到底是什么。你里面有讲到，其实人跟鬼都有恐惧。人的恐惧可能是衰老，然后鬼的恐惧也许是没有尽头吧，然后又很怕太阳这样。对，然后有时候他那样的恐惧，同时还有一种就是他看到人类虽然惧怕衰老，可是却又愿意为其他人付出，那可能是他从来没有设想过的情况，生死就已经不在人类的考量之中。
对那些鬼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冲击。哦，鬼大部分都是独善其身。嗯，啊，是，确实就自我修炼就好了。对，看到这个我还蛮惊讶。这个流行文化也被你写进去，然后又写得这么唯美，而且你里面的很多观点可能都超过我们平常不会去思考，包括你还呼应到《西游记》里面的一些角色沙僧了。是。对，那是当初《西游记》它本来的话本里面就有谈过，听说是本来的序，他就讲过，就是那个像孙悟空在《西游记》里面其实一直被称作心猿，就是心猿意马的心猿。所以整部《西游记》它其实就是一个自我内心的征战，它看似好像到了西天取经这么远，可是他在讲的其实就是一个自我的冲突，你的爱憎贪念，然后怎么样融合在一起，然后到一个成就一个比较理想的自我的过程。然后我就觉得《鬼灭之刃》里面几个角色其实他也可以这样来看待，他就是一个冲突到化解的过程，然后成为一个比较理想的自己。好，里面有一篇讲到是形容器物，敬畏生活如同敬畏生子。是， 我觉得你那形容器物好有趣，而且好文学性，讲一下这篇好不好？我很喜欢器物，就是虽然可能不见得是古董，可是你把一个手做的东西拿在手上摩挲的时候，我会想到的是时间。就是其实真正珍贵稀有的是时间，那些器物它是一时一地一人能够做出来的，然后它好像就是那个创作者度量出它的时间来，因为比方说这一个小时或者这三天它就只能做成这个东西，把它的时间度量给你。其实隐约在谈的也是写作，它就在谈的是一个创作的状态，然后同时也会担心说，那收到这个盘子的人是不是会好好的使用它，甚至有时候当你在捏塑一个器物的时候，你还得狠下心去砸碎那些在你眼中并不完美的，真的不好的要砸掉，不能出现。那跟你文学创作一样，真的不好的你可能会删掉改掉，或碍于这个出版社的考量会把字数大幅的这个删减，那你也让渡你的时间。那你有没有想过谁会阅读它，或谁想阅读它，那阅读的人又得到什么？对，我也常常在想谁会阅读那好像是大家各个写作者目前最焦虑的问题。 对，然后但我心中还是会有想象的读者，尤其是当收到阅读之后的回馈，会觉得说你好像不会觉得东西好像丢进水里面，连一个还是有很小部分，只是那很小众。但是可能一两个就会让你兴奋好一段时间。 对，而且有时候最心痛的是你写了10万字，可能出版社说哎呀篇幅有限，成本考量少3-5万字。对啊，你会不会纠结这件事情？如果是这样我会纠结，但目前为止我的出版社都还蛮尊重我的，就包含整本书的整个架构企划是我自己设想，他们也都是支持这样子。我觉得因为你文字可能叙述的还算精炼吧，所以也不知道怎么删吧。如果是长篇小说搞不好删一整段都删掉了。对，长篇的好像真的有蛮多很辛苦的过程，然后跟出版社的讨论啊。所以你创作形式一直是生活散文这部分吗？对，目前还是聚焦在散文上面，因为我很喜欢这个文类，就是它跟其他文类比较不同的是它非常的需要去探索自我，然后这样子的设想啊或是各式各样的心绪，它就很像是我们在坐车啊或者是吃饭喝茶，甚至是跟别人聊天的这个时间之外的另外一个第二时间，就是你好像有同时两个不同的你在行进，那个散文是内在的你。一个是面对生活日常，一个是应付文学创作的高敏感自我。是。所以你会随时做笔记吗？我会随时做笔记，或者我会直接就是写在用那个 email 寄信给自己，回家再把它收集起来，就我想到什么点子这样子。那过去这么多年，会不会有一些闺蜜啊，或者是曾经的好朋友，这个很怕你，因为曾经发生的小事都会在文章创作里变成大事。简短的这个时间会写成一个史诗般的这个历史长河的一个大篇故事，这样。是，所以在下笔的时候其实会特别小心，因为散文它跟其他文类比较不一样，它其实就是应该是说散文的要求是真实的，所以很多人很容易去对号入座，包括我身边的作家朋友也都有这样的担心，就前男友啊，对，应该不只是朋友，前男友更怕，对，好像上本写妈妈，妈妈也有很多的情绪，应该这样讲。所以到后来我觉得我的设想就是尽可能的多说自己，然后还是反过来检讨自己，就比例上稍微把它增删一点，对，然后还是希望
虽然比较主观，但还是让他再稍微平衡一些些，有一点比较平衡的说法，不要这么绝对这样子。所以生活散文还是要有一定的真实性就对了，不是像生活散文应该小说创作百分之百的真实性，所以这也是散文这个文类最困难的地方。你自己养了 2.5 只猫，为什么是 2.5 只？哦，对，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就是第一本书出了之后，大家就一直在问为什么是 2.5 只。对，第三只猫是我本来希望就可以做中途，因为觉得家里也够大，然后另外两只猫也都还蛮好客的，然后想说那把它就是一般就是流浪猫把它带回来，整个把它准备再送走，对对对，然后送走一只，我可能有这个位置会再照顾一只，就一只一只来，结果没想到就是第一只就卡关了，对，它非常的不亲人，然后我会设想那可能一般来说要么就是天性的关系，基因的关系，或者是他真的在流浪过程当中应该是受过伤苦头，对，其实本来的驯养的方法应该是你要把它关起来，关在笼子里面，多数的兽医还是会这样子建议你，就是你要把它关到就是驯服它，上帝，对对对，知道你是主人为止再放出来，所以我听过人家讲说关2年3年都有的，可是突然就有一天你就想到说到底我要的是什么，可是想一想我好像只希望他可以健康快乐，然后一想通之后就把他放出来，然后他虽然现在跟我的猫咪很好，可是他还是很害怕我，可是每次想到这里我就会想说或许他也不见得那么想成为我的猫，可是看到他跟我的猫相处得这么开心，又觉得这样也就足够了，所以还是把他想成 0.5 只猫，因为我不知道他自己觉得他算不算是我的猫这样子。哦，所以他本来是中途之家的流浪猫，对，然后现在还是待着，对，现在就还是待着，只他跟你不好，所以他算 0.5 只，对，因为基于对他的尊重，因为我不知道他对他来说我算不算是他的主人这样，嗯，对啊，反正他们三只互动的好就好了，嗯，对啊，我觉得很多时候到后来其实在爱之前更重要的是尊重，尊重他的意愿，哎，那你讲这句话，那如果说 你的这个感情如果他有了别的选择，你也会尊重他，我觉得是这样，欸，因为更现实来说，其实你也没有办法改变什么，欸，就是很多的强求到后来你还是得要分开，哪怕是再好的感情也都是当他开始的时候他同时也就在消失了。可是在以前你会不会因为比较没有自信而是认为自己不好，而试着要去让自己更好一点？会，以前会觉得自己像那10年的感情当中，我觉得他相对来说是比较畸形的，就是你会觉得全部的错都是自己的错，所以我一定是不够好，你才会这样对待我。可是后来慢慢成长，或是遇到更多人，看过更多的书，然后自己也长大一些之后，发现其实问题好像不是这样子，就是可能是我很好，他也很好，只是我们不适合。嗯，他适合更好的别人，你适合更好的阿米，是这样子吗？是，有可能是这样。啊，里面有几篇讲的是花的一个形容啊，尤其疫情期间，你说，花店会固定送一组花，然后你就观察到一些现象。你特别喜欢哪一种花？我最喜欢的是一种叫原生玫瑰的绿色玫瑰花。嗯，对，就是花很少是绿色的，可是当它是绿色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特别的含蓄，然后它愿意可以隐藏在绿叶之中。可是当它开放的时候，它就带有那种油亮的光泽，嗯，然后很细腻的那种复瓣，嗯，就是它的花瓣就是一层一层一层，就是你远看或者是你经过的时候可能不会留心，可是当你近看的时候会发现它竟然没过所有其他的花。哦，对，所以还是我觉得很喜欢的一种花的鲜艳颜色，好像是它们的生存法则，嗯，一定要够鲜艳才会吸引那些昆虫啊鸟类来这个授粉。授粉，嗯，欸，这样对应我们的人，有些人真的还是很低调内敛的绿色花朵，很漂亮，可是一开始不会很鲜艳。嗯，我想他也是会有自己的一套生存的路径，就是他可能刚好就是独创一格，并不是以睁眼为主。嗯，你觉得跟你像不像啊？应该也算是蛮低调的。对啊，因为你的作品并不是让人家哇就觉得哇，可是怎么样？哎，慢慢的阅读还真的有他的这个文学性的美。谢谢。而且你产量也不算多嘛，嗯，算是很温吞的。是，对啊，所以会觉得好像就是有这样子硬核的感觉，可是同时之间我也在吸收我的阳光，吸收各式各样的生活当中的讯息，然后慢慢的把花瓣给展开，而不是以跟其他人比较作为目的的。不然照理讲好像一年一本是一个
还蛮刚好的目标，对不对？很多人是都以这样为主。嗯、对，我蛮多朋友是这样子，尤其是当他可能是以创作，就是全职的写作，更有可能可以做到这样子的目标。嗯、那你现在是半全职啊？对，我另外开写作的补习班，但其实也都跟写作很相关，已经算是很理想的生活状态了。哦，教学跟创作都是同一个，嗯，这样也不错啊。对啊。在教学过程中应该也会激发你的一些想法跟灵感、欸、可是为什么里面都没有写到跟学生互动的故事？哦，因为里面有蛮多，就是应该是说生活当中很多很多跟学生之间互动我觉得很深刻的事情，然后现在有慢慢把它写下来，然后觉得放在文章里面好像也写不够，应该会单独再写一本，就第三本就对、嗯、最后讲一下这两位帮你写专文推荐的老师好不好，介绍一下他们。是第一篇序是周芬玲老师，然后她就是一个应该是像是妈妈，然后又像是最照顾我的长辈，可是同时在散文当中又是我最信任的，然后她又最能够说真心话的老师。对，她是我大学时期的老师，可是持续到大学毕业这么久一段的日子以来，我们其实长期都有联络，然后很多时候对跟老师就是彼此分享心事，然后各样故事背后的故事老师也都参与其中。所以他有看到你这个十年整个算是比较低潮逃离文学的那段时间就对。嗯，我觉得老师给我一个很好的模范，就是在我自己也成为老师以后，就是他所做的就是陪伴，就是你可能目前在这个状态里面他不会硬要把你拉起来或是一定要你怎么做，可是他就是等你。我知道，可是你的补习班的特性就不能陪伴。对，一定要把他硬拉起来。就是有时候陪伴他其实自己会慢慢站起来，就是对于现在学生来说，有时候你会很惊讶的是其实好多学生他只是需要有人愿意认真的听他们说话，像您现在在听我说话一样。对，一般父母亲都不太有耐心、嗯、因为他只要看到结果就是成绩嘛、啊、那成绩好再来说，那成绩不好讲什么都是多讲的。对，嗯，所以你在陪伴他们，就跟那个周老师陪伴你一样。对啊，而且那个陪伴其实是很有能量的，应该这样讲。所以、嗯、这些孩子慢慢写出来的作文其实都蛮让人惊艳的，就是我觉得很多时候他不输大人们写的东西可以一样的深刻，然后那样的东西其实你也很惊讶，你并没有多给他们怎么样写作的方式，反而就是教他们怎么样慢慢的把心里面的话写下来。嗯，对，那那样子写出来每个人的作文都不同，而且都很动人，就不一定要华丽的练习啊、嗯、就是勇敢的创作就对了。对、啊对啊、他们有他们的样子。对，好，第二位崔胜华老师讲一下。他在我写作之前我就已经是他的书迷了，然后他是他非常的全方位，他以新诗著名，然后呢他又很能够写，他写散文也非常的美，然后小说创作也有，就是他是一个真的把创作融入生命的人，然后他的生命故事就是他的创作非常源源不绝的材料，然后他在面对生命的各样的挫折，情感上的家庭上的，他是很勇敢的，然后而且创作等于是他的生活当中最重要的部分，他就是我一个很好的模范，然后又是一个很贴心的像姐妹一样彼此这样互相照顾互相温柔相待的人。对、嗯、所以又是亦师亦友，然后又是我最好的闺蜜这样。最后我们讲后记这篇，后记这篇讲到你买了一个棒蛋糕，那个气味弥漫在捷运上。对，我等一下也会再去吃哦。啊，心里还蛮得意的，这个大家找不出味道的来源。嗯、是，就是后记它其实我想要讲的是，感知是一件很重要的东西，因为曾经有人说过，如果 AI 它能够觉醒的话，那个关键应该是感知，就是我们说机器跟人最不一样的东西，就是对生活周遭的事物的感受能力。所以就包含一个棒蛋糕，它的香味、它的温度，还有它在这整个空间所带来的所有人的变化，那些最细微的部分其实它都非常非常美，像是一幅画一样，它怎么样刺激你的神经、嗯、怎么样在你的脑海当中留下这一片故事，就是很多事情你好像细心的去观察跟留意，你会觉得他们其实都很深刻。嗯，对，就很像是这本书里面想要谈的事情。这应该也是你平常教学的一些方法，就是还是要让学生要懂得一些观察、对，嗯，很多生活的日常看起来很平淡，可是
一层一层观察下去，就有不同的一个体验跟味道。对啊，你有一句话讲的我好有感觉，言语的金属孔塞孔太大。对，就比方说像当我们在谈爱，我们只会说爱，可是爱明明有好多，像刚刚讲好多层次，悲伤有7000多种以上，甚至是难以数计的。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说这样的散文他们把它归类在抒情美文，好像是在追求文字上面的华丽，可是我觉得对我来说并不是这样子。就是当你想要去描述或是形状一个东西的时候，你会发现简单的语言是远远不够的，所以它好像是一层筛子的筛孔太大，那你可能要叠上2层3层，好多层才可以，想要把那个最精华的东西给过滤出来。嗯，那个我突然想到有点像蚊帐，那个蚊帐啊孔很大，小黑蚊其实钻得过去，所以你要怎么样，要么就是要孔很小，要么就是要好多层，对，就是像这个意思。对对 对, 對、所以你会不会有些事情如果你觉得语言表达无法够精准的话，你就用文字的叙述会好一点？对，或者是应该是这样讲，我觉得文字也拉开一点时间，就是当你写作的时候你不是当下马上要反应，那个时间的沉淀其实也会让整个事情有一个更完整的面貌。这应该家庭磨练有点帮助。对，过去家庭应该有给你一些激发跟刺激哦。是，嗯，对。好，谢谢欣姐，我们介绍她新书《你是盛放烟火，而我是星空》，九歌出版社，谢谢。谢谢金明大哥。